眼睛里只有胜负，没有人情世故。人要往远看，过了山，眼界就开阔了。但凡一个人见不得人好，见不得人高明，是没有容人之心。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。人生最难看破的只有四：生死、世、成败、荣辱。其实这个我都没了，他知道啥？这个人不是我。